女主先是众仙佛，是拜手，一拜手，再拜手，再拜手，四拜手，请跪。女主先是众仙佛，一上香。再上香。再上香。女主先是众仙佛，一进场。再进场。再进场。女主先是众仙佛，一进酒。再进酒。再进酒。人看齐。加拿大多倫多曉倫街68號，道教萬法園立壇人彭仁義同全體弟子各善信家眷等，於今日祝福女祖純陽傅佑帝君先師千秋寶誕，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天凡齊賀齊開心，人人好高興，好熱心。賀完女祖嘅聖誕，跟住又祝賀加拿大多倫多曉倫街68號道教萬法園女祖殿太師公明日嘅聖誕，今日預早全體恭賀拜謝正陽帝君千秋寶誕。現在恭宣讀牒文。維持天運月治年4月14日，道教海外多倫多立壇人彭仁義暨合壇弟子及各善信等，謹具香花果品清茶濁酒禮成拜拜為恭祝，玉稱內相傅佑帝君女祖師尊千秋寶誕，夫復叩祝曰：薛賢贊運萬法無疆，大聖大慈人揮師相，五雷獎令震懾十方，廣發宏願三界慈賀，陰陽普渡解劫消災，泉源妙道處處壇堂，循循善誘大道津量，四生慈父三界頌揚，
德相巍巍，萬邦供養。廣輝華誕，南岳呈祥。叛徒跪敬，濁酒獻香，復合鑑納，一瓣心香。太乙門下萬法園呂祖殿立壇人，弟子彭仁義與眾弟子及各善信，拜拜。祝呂祖嘅聖壽牒文完畢。跟住誦讀太師公牒文。為歲次乙巳年4月15日，道教海外多倫多曉倫街68號，道教萬法園呂祖殿立壇人彭仁義，記合壇弟子及眾善信等，謹具香花果品茶、清茶濁酒，禮成拜拜。為預祝開教悟道正陽帝君宗祖師公千秋寶誕，苦服品祝藥，叩祝師祖聖壽無疆，智人智聖，菩提心廣，妙法難量，傳經濟世，普渡陰陽，中南紫氣，澤及西方，仁慈威武，攝理陰陽，逍遙苦海，渡往三方。叛徒高奪受辱南江，普天同慶，博海騰歡。應神默運，貴震清香，足無量壽，澤庇聖堂，復合鑑納。太乙門下萬法園呂祖殿立壇人弟子彭仁義與眾弟子及各善信，拜拜。讀完師公祝壽嘅牒文，今日完畢。多謝呂祖先師，多謝中寧太祖之師公，俾全體弟子方便同埋俾賜福俾所有嘅今日到壇祝壽嘅善信人翁。多謝太祖師，多謝呂祖先師，恩賜，多謝多謝。發牒文。每人上一支香，你俾個個師兄手書。好嘅，每人裝一支香。三個頭，一個頭，起，三個頭，起，三個頭。先領一個頭，起，四拜手，一拜手，再拜手，三拜手，四拜手。那個寶帶咗合拍，馬上。好嘅，每人裝一支香，然後就俾有經文師傅賜俾你哋嘅。吃茶吧，我怕。有時間啦，你幫大家吃茶。